大家好，这里是 Jeffrey Tech。上周，渠道消息显示，苹果 iPhone 16系列的屏幕面板已经开启了大规模量产。当时，报道还提到 ，iPhone 16 Pro 的 OLED 显示屏与 iPhone 15 Pro 的显示屏相比差异很小，但边框可能会由于采用边框缩减结构 BRS 技术而略窄一些。其中 iPhone 16 Pro Max 屏幕边框会大幅度缩减，从 2.2 毫米缩减到至少 1.5 毫米，宽度减少大概 31%， 视觉效果提升十分明显。而现在，最新的消息进一步证实了 iPhone 16 Pro 系列将收窄屏幕边框，并将实现行业最窄边框。我们先来回顾一下近几代 iPhone Pro 机型的边框宽度。iPhone 13 Pro 2.42 毫米 iPhone 14 Pro 2.135 毫米 iPhone 15 Pro 1.5 毫米。去年发布的 iPhone 15 Pro 和 iPhone 15 Pro Max 机型，通过使用 LiPOD 注射压力过塑技术，将屏幕黑边宽度缩窄至 1.5 毫米。这个数据也创下了当时智能手机的最窄边框。更窄的边框宽度可以让 iPhone 的屏占比更高，正面观感更好，同时也能在提高显示面积的同时改善手感。近日，知名博主艾宾宇宙在社交平台 X 上透露，苹果即将推出的 iPhone 16 Pro 将进一步收窄其边框，有望超越三星 Galaxy S24， 成为全球边框最窄的智能手机。更窄的黑边得益于新的 BRS 超薄边框技术，这项技术允许屏幕面板边缘的电路布局变得更紧凑高效，从而可以让黑边进一步缩窄。这项技术之前存在的一项难题，就是它会使线路挤压到更小的空间，这样就会导致发热严重。不过现在由于散热技术的改进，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另一位博主刹那数码也在微博上分享了关于 iPhone 16系列的详细参数，据悉这些参数专注于屏幕尺寸与黑边宽度，具体数据如下。iPhone 16高 145.6399 毫米，宽 69.6285 毫米，屏幕黑边宽度为 2.0497 毫米。iPhone 16 Plus高 158.888 毫米，宽 75.756 毫米，屏幕黑边宽度为 2.0599 毫米。iPhone 16 Pro高 147.618 毫米，宽 69.45 毫米，令人瞩目的屏幕黑边宽度仅为 1.2 毫米。iPhone 16 Pro Max 高 161.03 毫米，宽 75.57 毫米，其屏幕黑边宽度更是达到了极致的 1.15 毫米。紧接着，刹那数码还晒出了 iPhone 16 Pro Max 屏幕盖板 CAD 图纸，并宇宙也转发表示，和我亮的整机 CAD 图面板部分是一致的。就此来看，今年的 iPhone 16 Pro 系列将会带来屏幕部分的新变化是基本坐实了。同时，今年的 iPhone 16 Pro 以及 iPhone 16 Pro Max 尺寸会提升到 6.3 英寸和 6.9 英寸，更窄的屏幕黑边加上更大的显示屏，会让 iPhone 16，尤其是 Pro 系列的正面沉浸感更强，正面看起来会很爽。此外，刹那数码还提到 iPhone 16系列的挖孔设计与上一代产品保持一致，组件位于屏幕左侧，基线距离为6毫米，挖孔的大小和下移位置均保持相等。这些细节揭示了苹果在追求极致屏幕设计和用户体验方面的持续努力。可以推测，苹果即将用于提升屏占比下一步操作就是缩小灵动岛的打孔，或许会从 iPhone 17系列的高端机型开始。此前有传闻表示，新的技术可以大幅缩小面容 ID 传感器尺寸，这项技术会应用在 iPhone 17系列的高端机型上，将会有更小的灵动岛设计。除了屏幕提升之外，今年的 iPhone 系列升级还有一个更令人关注的部分，就是其将引入全新的 AI 功能加持。据悉，为了更好地运行 AI 功能，全新的 iPhone 16系列都将带来核心芯片的升级。其中 iPhone 16 Pro 系列两款机型将搭载基于台积电 N31 增强3纳米工艺的 A18 Pro 芯片，增强型神经引擎，内核数量大幅增加，采用骁龙 X755 5G 基带，拥有最高 2TB 存储，采用石墨烯散热器和金属电池外壳的全新散热设计。定位稍低的 iPhone 16和 iPhone 16 Plus 将搭载 A18 芯片，其基于台积电 N31 增强型3纳米工艺打造，增强型神经引擎，提供 8GB 内存。不过与此同时，新升级的 AI 功能也需要更高的硬件性能支持，许多功能需要 iPhone 15 Pro 或更高版本才能运行。也就是说，在接下来的 iOS 推送后，可能 AI 功能并不会覆盖至全部可升级系统的老机型。至于 iPad 和 Mac 系列设备，相关消息也显示其仅支持 M1 芯片版本。另外，在今年的 iOS 18升级中，苹果还有望带来控制中心界面的改进，改进后的正在播放界面将会变得更大，并默认显示专辑封面和音乐播放进度条。近2年来，外界一直有传言称苹果重新设计 iOS 控制中心，
但一直没能如愿。不过今年的可信度非常高，毕竟消息来自可靠的 Mark Gurman， 他在过去几年都准确提前透露过 iOS 的新功能。Mark Gurman 在最新的报道中表示，作为 iOS 18的一部分，苹果正准备彻底改革 iPhone 控制中心的设计。新设计将包括音频控件和 HomeKit 智能家居控件的更新，以改进操作智能家居的方式。自2017年 iPhone X 发布以来， iOS 的控制中心其实并没有发生太大变化，音频控件一直位于控制中心右上角2×2的方形格子内，外媒9to5 Mac 推测，考虑到控制音频播放是许多用户常用的功能，因此 iOS 18的音频控制面板有望变得更大，比如提供专辑封面显示以及进度条。目前用户必须长按才能显示这些元素。关于 HomeKit 控件，目前 iOS 系统会智能的选择最多6个配件显示在控制中心，用户可以选择隐藏按钮，但无法指定显示哪些家庭配件。苹果的智能选择可能并不能满足用户需求，因此用户可以期待 iOS 18的 HomeKit 控件能够得到改进，能够更自由地设置配件。Jeffrey 也希望类似的变化会出现在 App 资源库上。目前 App 资源库的图标排序同样由系统智能控制，用户无法自定义。不少用户一直期待苹果能提供 App 资源库的开关，或者允许用户自由控制图标的分类和顺序。相信这种改变会让更多人接受 App 资源库的存在。顺便提一下，关于6月11日举办的 WWDC 主题演讲， Mark Gurman 表示预计苹果不会发布任何新的硬件产品，毕竟这次新系统包含大量变化，软件才是这场主题演讲的重点，硬件发布显然可以往后放一放。Mark Gurman 同时提到了新款 Apple TV 的消息，此前有报道称，苹果计划在2024年上半年发布新款 Apple TV， 但 Mark Gurman 最新的观点认为下一代可能不会很快发布。据传，下一代 Apple TV 将配备比当前 A15 芯片更快的处理器，而且价格可能会更低。分析师郭明基此前曾表示，下一代 Apple TV 的起售价可能会降至$99，现版本为$129。关于下一代 Apple TV 的设计变化， Mark Gurman 表示，苹果曾考虑在未来的机型中添加内置摄像头，但具体何时上线目前并不清楚。不过 tvOS 17已经为 Apple TV 添加了 FaceTime 应用，允许用户连接 iPhone 和 iPad 的后置摄像头在电视上进行视频通话，因此新款 Apple TV 内置摄像头是有迹可循的。综合来看，今年 iOS 和 iPhone 升级的重头戏似乎都集中在 AI 功能上，其中 iOS 方面的升级很快在下周的 WWDC 2024活动中就能揭晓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你被 iPhone 16 Pro 的极窄边框种草了吗？对 iOS 18的新版控制中心都有哪些期待呢？欢迎和我们交流互动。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